想知道当红的话题用英文怎么说吗？跟着 News ABC 听时事学英文 ，Come on everyone！欢迎收听 News ABC， 我是文藻外语大学传播艺术系的千玉，我是文藻外语大学传播艺术系的彩英。你知道全台最长的木棉道在哪里吗？不知道耶，是在哪里呀？就在彰化县的东螺溪畔，横跨二林镇跟北投乡，全长将近 5.4 公里，超过1100棵的木棉树，红黄橘的花朵绵延一整片，超级壮观的哦！哇，这听起来就是一个会让人忍不住拿起相机拍各种美照的景点呢。那它的花期是在什么时候啊？有些原本是二月底开花，有些则是三月份才开，但是因为受到气候湿冷影响，不管什么颜色的木棉花都选在同一时间开花，就像长长的红色隧道呢。而且游客们可以一边穿梭在木棉花道之间，一边欣赏壮观的木棉花美景。二林镇公所与北投乡公所也特地在假日封街，确保行人赏花的安全，也能让大家尽情拍照，这样就不用担心拍到一半会有需要闪车的问题了呢。但就算乡镇公所封街赏花，却还是有民众贪图方便，直接从木棉花道开过去，影响游客们的安全。所以不管怎样，在赏花和拍照的时候，还是要多多注意周遭哦。没错，开开心心的出游，平安归来才是最重要的嘛。那等下次花期到了，我们一起去赏花吧。当然好啊。那现在让我们藉由这则新闻来学习一些英文单字吧。第一个单字，花 ，flower， 花 ，flower。It was the high season for summer flowers. 夏天正是花盛开的季节。It was the high season for summer flowers. 第二个单字，隧道 ，tunnel， 隧道 ，tunnel。The tunnel is a great engineering achievement. 那条隧道是工程技术上的伟大成就。The tunnel is the great engineering achievement. 第三个单字，游客 ，tourist。游客 tourist. The people in the streets were mainly tourists. 街上的人大多是游客。The people in the street were mainly tourists. 那我们来复习一下今天的单字吧。花 flower， 隧道 tunnel， 游客 tourist。 那大家都学会今天的单字了吗？那我们下次再一起听新闻学英文，下次见咯，拜拜。本单元由高雄广播电台与文藻外语大学传播艺术系文藻网络电台合作直播，谢谢收听。